这个尾翼之前装了半年，然后把它拆下来换了新的款式，现在有点怀旧了，就把这个款式再拿回来装一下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碳纤维在二次使用的时候，就是擦一擦其实还是可以用的，就表面的这些处理还是非常的好，只要把这些灰给去掉就可以了。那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如果你发现这个清漆稍微有点变绿或者变黄的话，就可以拿去做一下抛光，或者说重新喷一层清漆，它整一个面会变成特别的透亮。那这个款式就是我们最早出的一个碳纤维的城市款，今天我们再装上车来看一下安装后的效果。非常简单啊，安装的步骤就是在背面这块位置去贴一部分的底胶，然后直接把它粘贴在车上就可以了。那装完这个后一定要进行一个固定，这样子才不会导致你在高速行驶的时候飞下车来。所以跟着我们视频一起来安装一下这个碳纤维的卫士尾翼。